可能这个功能并不普遍。我有发现到我有很多个朋友哦，都不知道这样子的功能。大家好，我是申浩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要和你分享的就是，就算不使用第三方的软件，也可以使用 emoji 表情符号。原来 Mac 本身呢，就自己有 built-in 自己的 emoji， 是我们比较常用的那些 emoji， 而且要使用这个功能呢，是非常简单直接的。不过在还没有开始之前，请容许我打一个小广告。申浩 TV 会一直更新关于 MacBook 和 MacOS 的使用小技巧，如果你对这一方面的资讯感兴趣的话，欢迎你订阅和关注申浩 TV。 那么我们现在就去吧。只要在能放 emoji 的地方呢，我们就可以打开这个功能。打开 emoji 的方法呢，只要按Control Command Space， 你就可以看到这些比较我们常用的 emoji 了。而且它除了这些之外，你还可以选择有动物、食物这些等等。除了这个小个的之外呢，你也可以把它放大，这里呢就可以看到更加清楚了。不过我个人会比较喜欢用的是小个的，因为这样子会比较容易看。那我可能可以写，就是这样呢。以上就是我和你分享的 MacBook 和 MacOS 的使用小技巧。如果你觉得以上的分享对你有所帮助的话，欢迎你给我一个赞，然后分享出去给你的朋友。如果你有什么使用小技巧，或者是 App， 或者是你在使用 Mac 上遇到什么样的问题，欢迎你在下方留言分享给我。那么我是申浩，我们下一个影片再见，拜拜。